大家好，我是小飞跃。本来我在讲一个思维引导的影片，但是这几天在测试 Action 3的时候，发觉它有最新的固件，所以我就下载了，然后把之前测试的影片整合做一期影片。目前我出去的话，主要带这个小包和这个支架。所以这一期主要是测试这个小包的相关功能。我现在主要用两个场景，一个是在车上，刚好我的车上的平台凸上来，那就这样把它放在上面就可以了。另外一个场景就是我会架在衣服上面，但是我目前测下来有点问题，大家在后面可以看得到。另外我发现这个支架还可以扣在帽子上面的，普通的帽子。简单测试的效果还可以，但是我不太希望这样出街。先给大家看一下两个固件版本的焦距测试。这是还没有升级固件之前的版本。我这一台是在11月31号官网下单的。从我自己的测试来讲，我觉得对焦应该没问题。这是升级的固件以后的版本，最大的区别就是它在色彩方面有多了画质增强这个设定，所以看上去感觉好像比较锐利，色彩比较丰富一点。这次大疆没有说明在哪些像素或者帧率会有提高动态范围。我在 4K 30p 做一些比较，发觉动态范围是有增强的，灯光会比较柔和，看起来整个片子会比较通透。就是因为这个动态范围，所以我一直没有买 Action 2。现在看一下我在车上的测试，主要是测试那个运动延迟。第一个片子是旧的固件，还没升级之前的，感觉颜色会比较平淡一点。反复测了5倍、10倍、15倍，比较下来，我自己感觉是10倍是最理想的。这是新固件的版本，色彩也是普通设定，但是是在中午拍的，所以感觉上色彩比较鲜艳一点。现在是新固件，色彩可以支持10个 bit， 这是原片颜色，我没有做调色，觉得运动延迟这些画面调色意义不大吧。现在这个走路的片子是在新的固件之后用水平校正拍摄的。经过不断测试，我发现把相机倒挂扣在锁骨附近，这样相对走起来会比较稳定，晃动会比较少一点。不过到了室内，你就会发觉灯光会闪烁，然后画面会跳动。这个情况不管你是用哪一种防抖模式，或者把相机扣在不同的位置，走起来的效果也是差不多。我相信这个可能跟防抖运算的方式有关系。只要到了室内灯光复杂的地方，这个防抖效果就不行。
如果在户外或者室内，像家里灯光比较简单的话，这个防抖还是有用的。这样测试下来，基本上在商场里面室内主动拍摄的话是不太可能的，只能在店里面看东西、慢慢逛这种情景才可以用得到。如果大家有机会看到这个片子的话，希望可以多做点室内的拍摄测试，然后出一个水平校正的增强版。最后给大家看一下我的摄影包，